开个世界老火贴天，巴啦啦巴巴。无讲把头讲养爱初上，给头讲我嘅花，陆地做本意准做小花，走吧就走吧，就不是来老爱做怕。有钱用慢嘅路，来一步向前，爱行难易，用快又过一百，就用嘅所在行行又停停，相爱用怪过意，嘅营养撒天爱天天，故所就本起家，咿呀呀都带的梦多。做马该嘅公过嘅法，一起龙一个思念一样无穷变态，两百嘅梦，本一行个，就从黑啦来一个，呜哈。一夜有人语，一夜有人呀，直到誓言风风浪浪，你们都快乐的快一个了丢给就本给离开爱的世界，想我给的，我用给的，给公公给我一个你是路，老板的一切就不光带走，你来的生活。And never say love again. 小凯，听讲遐明路峰有影个粉丝团无？我该粉丝团啊，哦，无啦，就听讲有一条个热闹，然后小凯当做迄民生穷用啊，开了一张社群网站嘛。迄慢啊，慢点开诶，记得会做马该啊。应该是无用的啦，可能哦，有张人哪能搞？张某按单纯，毋看到要记着记诈，还有看戏诶，印尼比印尼较大诶。做毋得我安尼害喜诶。俺想要老小凯转学，也着好讲艺术看过诶，你知道嘞？你之前没讨论过的啦，你会转。金钱老都迄放假，也较情形无强用诶。俺为小凯离开遐种危险诶环境，沙沙客厅啦，俺要努力就爱老小凯转学。毋过，小凯，你会想爱转吗？伊当然想啊。小凯，妈妈知道吼，也计唔会吵，门禁森严，绝对无记诈也无坏人。妈妈，爱丁小马该，妈妈喊迄飞去学校做爱新妈妈部分，这样上课下课，听说没问题啦。妈妈，拍摄了。小凯，妈妈昨天晚上跟你说过了，猛抽，不是菲斯里，菲斯里是奥斯卡同父子。不，我想清楚了，这件事情是我的错。如果当初我有拉住奥斯卡，这件事情就不会发生，你也不会那么紧张了。怎么样呢？你跟爸爸不是常说吗？犯错的人要更用心去爱护他们，让他们不会再犯错啊。可是现在奥斯卡已经被所有人讨厌了，如果连我也不理他，他永远都不说话怎么办？那也不是你的问题啊。出收乃专后诶，新的学校也一定会因为我转学而把记得叔叔阿姨带过去啊。你跟爸爸也常常跟我说，遇到问题不能逃避，要好好面对解决它。所以，请你给我机会好好解决，好不好？
我看啊，小凯佮讲个蛮有道理的哈。喂，你平时唔会做无意见啊？用一下意见按多。唔会太咩，你喏应该尊重佢呀。哦，那你啦，那你再讲。谢谢爸爸。兄弟啊，今日我要去找人多，我带小凯去学校好啦。唔管好运气家就好，这送生意呢，爱负责。看一下很有名，知道吗？什么看法？不要拍，不要拍！主持人没有死，主持人没有死，他没有死。小凯妈妈，你要让小凯说到张龙金吗？小凯妈妈，你想不想让小凯？哎，不要走，不要走！哎，终于跑路，还没解说一下吗？哎，不要走！要就记啥？还你妈啊？看呢？Oscar，姑姑vai懂得一下的东西哦。快看嘛！拜托看一下咩？你看哦，也是姑姑说世界有个叫的球球，不过佢唔系普通的叫的，佢系做得吸除烦恼的魔法狗哦。我迄心情唔好，就会老球球讲，佢唱出糖的声呢，然后佢讲出心情就会好轻的。姑姑冇办法，唱球球按腔，老球球发笨，唔要乜嘅法，做啲同佢讲，我去帮手了。Oscar， 安东尼冇去学校，这副卡请不了吼。陪姑姑去好吗？好，休息一下，原地解散。小凯，跟我们拍照啦！不要啦，你们很无聊哎。拜托啦！我又不是什么大明星，没有什么好拍的啦。哦哟，你很烦呢，跟我们拍照又不会怎么样。好了好了好了，那你过去，我先帮你们拍。好。哎，你们看，他回来了！真的哎，他怎么敢回来？是我就转学了。
天下父母心，我相信每个父母都会急着想找孩子，所以我才会在那种情况之下做出失态的行为，若引起大家的反感，我在这里跟大家道歉，对不起。可是奥斯卡从事情发生到现在，他就没有开口再说看到话。俺是谁啊？拜拜。对小凯所说的一切，不是真的，因为奥斯卡他是个善良的孩子，他不可能是主谋，所以我恳求大家，还我们母子一个平淡的生活，让我好好照顾他，这样他才可以再次开口说话。奥斯卡，你要闪啊，不闪就会被打到。奥斯卡，奥斯卡，小心！奥斯卡下课了，我们走吧。小凯，不要管他了，走啦。自由的路口，别的什么？Say love again。对不起啦，云雨姐。其实老总已经将现场的控制权移交给别人了。不规则形体的表面积要一块一块拆开来算呢、要量体都有漏算，重新拆解各算一半。叫谁？是提福尼副总。今日小珍姑姑爱提早去开会，姑嫂做唔得去银行去交涉，你啥有问题无？迄有问题就请阿班年同主去美洲底啊。我超该想无，你做嘛给唔关心奥斯卡？莫唔记得，唔系奥斯卡给阿妹。遐两年老同胞有用的无？就会案致命情稿。你那件事如果交给我处理的话，用好势好势。本处理无较好，看奥斯卡的事情就地。案件主谋的事情，唔行迄唔像人来讲的。我在这里跟大家道歉，对不起。
东西收一收，我们差不多要走了。今日梦想，算了，老希。拜拜，好好上课。Surprise！ 干嘛不理我们啊，Mr. 奥斯卡？父子今天开始回来上课，所以我们昨天又约好要陪你一起进教室。结果我们刚刚等你很久，你居然没被吓到。对啊，你的反应很冷淡哎。基于朋友的友情，我亲你一下。喂，干嘛不给我亲啊？奇怪哎。因为你很恶心啊，变态！哪里变态了？这明是男人的友情，好不好？哎，大家好久不见啊！机车哎，翘课那么久，你去哪？我建议我还以为你去放暑假了嘞。对啊，去哪？奥斯卡弄了个奇怪的绑架案，把你们全部都拖下水，你干嘛还要理他呀？奥斯卡已经认错，认错就是勇敢呐，又不是什么丢脸的事，大家还有什么好讨厌他的？奥斯卡还是原来的奥斯卡啊。好啊，如果你们那么不喜欢奥斯卡，我可以跟他一起做啊，这样你们也比较轻松嘛。小菊，我跟你换位置。不用了，我也没那么讨厌奥斯卡。你说的哦。那鸭子你要不要换？干嘛换？我跟奥斯卡很好啊。阿远，阿远，干嘛了？我跟你换位置。不要了，我要睡觉。既然大家都那么不讨厌奥斯卡，那我们要继续跟奥斯卡做好朋友，好不好？好。这明明是抹黑，是陷害。你不去问爆料的人，却把这笔账算到我头上。Winnie，现在重要的不是谁去爆料，重要的是 clients。client 说什么 ？clients， 他们说他们想要我换掉一切的负责人 ，and they even went as far as to say they want to cut you out of this。老总，我跟你工作这么多年，帮你打了多少天下，你确定你要这样对我吗 Winnie，
你知道你永远都是我的爱将吗 You know what? I quit. 没有人辞退我，是我自己不干。在今天晚上以前，先要把所有的东西都送回我家，一件都不能少。报告，凯静，老师，国语作业都收齐了，数学作业还有2个人没有交。好。哎，我不是请你叫子静和佑丽一起过来吗？他们人呢？哦，佑丽好像去上厕所，子静已经去叫她了。哦。不过老师，你叫我们有什么事啊？不是我要找你们，是有客人要找你们。罗警官，谁明谁？警察叔叔好。按乖哦。嗯。哎呀，俺有玫瑰，不是讲。哎，罗警官知道你们3个今天都回来上课，特地过来看看你们的。系啊，谁好顾谁好嘛。转头教有翻译么？嗯。不过你要麻烦的哦。没啊。哦，按乖按乖。来，副神部。啊，一啥一扎。有大有必要啊。礼貌呢？跟人家收礼物都不用讲谢谢啊。按是谁？好。副神部带电啊。其實咳嗽叔叔就唔會來啊，係咧，幾好來啊？你幾點嚟冇？我们又不认識他。錯，講笑的啦！啊，好，上去上課，好好讀書哦。哦。老師，我們去上課。先回教室。二嬸啥先有念強下喲。嘿啊，尤其是凯靜，她真的很懂事，最近很照顧佑麗。李凱靜懂初中哦。錯啊，她當了好幾屆模範生，在學校人緣好，功課又好，不管是老師還是學生都很喜歡她。只是她最近真的受到太多的注目，讓我有點擔心她。羅警官。錯，哦，應該擔心啊。叫天发，
来，大家辛苦啊，输得两个啊！阿弥陀佛咯，怎么跟拢系请买两个来呢？哎呦，冇乜计啊，大家做细很辛苦咩？来，安住先啊！来，他讲饮料，来拿两个嚟嘛。这个啦，辛苦嘅啊！哎呀，今日我冇看到来家里问下班哦，唔再来啊？哦，冇啦，也不如做按烟咩，一袋洗年哦，去上好够水啊，按呢对身体咪较好咩？哦，有心哦，安尼出错嘅啦，安尼啊，就要有退休人上啦。冇啦，哎，出嚟，药鸡啦，来。哎呦，你上好哦，吃过一条茶米哦，哎，唔可以茶呢，不能吃开的啦。阿弥陀佛咯，呀，我好意思呢。唔可以啦，你嚟照顾人嘅呢份哦，應該嘅啦。哦，做唔得安尼啦，咁我唔識做嘅嘛，聽唔全識啦嗬，主要會識啦。哦，唔使咁麻煩啦。唔係，要走，走啦。哎呦，快啲啦，識嚇。好啦，哎，調緊娘，青菜就好咧。好。辛苦了啊！一同坐埋嚟做，一同坐埋嚟做。安子谁啊？总来讲。哎哦，董师傅啊，现在不能跳舞的嘛？冇啦，你去天书班啦。天数班啊，人讲，现在不能跳舞哦，要算钱的，对吗？你还有名那边啊？这个老师讲啊。冇啦，我冇名啦。好啦，冇啦，讲少啦。冇事啦，按更重。不是了。你过来。喏。你到底要做乜嘅啊？我看你啦，看條板用啊。空啊嘛，空到就好走呀。條板用會搶人食飯呢？錢還跟我死啊！做得啦。不過，那些錢哦，都拿不付自己吃飯呢，那也係就冇錢呢，冇咧。咁貴啊！你唔會本錢啊？資料，菜好未哦？做得是嘞。哦，哎呦，條板用啊！哦，按澎湃哦！哎呦，來位澎湃啊！安尼樣都好啦，你南面然後濕嗰度，安尼樣啦。好啦，條杆用啊，唔對啦按好，咱班有乜個事情我來天水哦，總講啦。樣強勢一傳翻嚟出講啊，安尼，你拉有買呢？以後啊嗬，我上去食，隨時來啦，拍下。哦，你講嘅哦。好噶，先食菜，我嚟調飯。啊，什麼啦啊？你走，你唔是走，冇過來要食飯，永遠冇過來。條杆娘啊！嚇？係勢哦，嗱唔記得要去食生意嘅啦。唔識你樣走啊？哦，我時間付唔出嚟啦。哦，安尼哦，好啦，阿要行樣來啦哈。好啦，董好食咧。好，來先去啊。好。總師傅啊。走來了啊。哦，好啦。哎，韵怡姐，哎，李经理，怎么这么巧啊，在这里遇到你？定期的销售视察，刚好是今天。哦，我有听你说过。对了，我有件事想要请教你。好的，你说。听说那米兰的设计展才刚过，那个得奖设计师是你们代理的？哦，是啊，很多客人都在询问这个设计师所设计的皮包呢。我也很喜欢他的东西，方不方便帮我留几个？我不确定每家分店客人订购的状况。不知道够不够哎？我知道你一定有办法的，那就麻烦你喽。我帮你调调看，调齐了我送去给你。
好，那就麻烦你了。那我等你好消息。好，我还有工作要先忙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亲爱啊，係說啊，我下張困到。冇事，有下冇事誒。我基本上過年冇很多冇時間困宿嘅。到時候就本住個嘛，係非有對你嘛。對，要派俾你跟派對象本眼，未丟腦搞。按無閒，就去無閒啊。有咩都無閒。無閒睇唔講法。喂你，唔知幾傾啊？係因為我就聊天大誒。喂你，又唔係調事誒，唔係啲嗌死咗。嗌啲誒，唔去無閒啊。冇事啊，落去。哦。今晡日愛炒火茶去了啊？哦，你愛留同學鄉下去哦？冇，係留爹哋媽咪。個爹哋係咩啥咧？哦，個細妹誒就係媽咪，啊倆細奶誒就係你咯。你係狗仔嘿？笑咧！你那係來調戲 Oscar， 你去抵死耶！唔錯，怎麼給老弟小心呢？明知不你坤槍槍誒。哈，你走啊！拜拜。先生 ，Oscar，搞到有歡喜冇？今晡日係 Oscar 第3擺來嘅，真明顯佢今晡日有變較輕鬆啲哦。雖然今年伊配合嘅法通還係有限，不過還係有半愛到更了解佢些咧。安尼真好。錯啊，你對來 Oscar 畫嘅圖，佢真有幫助。要俾個詳細看過，再做出評估嘅。咁就麻煩先生啊。唔係。唔到你係上節目麼？電視台一定要到嚟問呢。電視台？之前沒有台北記者講真是唔是啊？啊，記者說係唔細心咩？不過眼見面張地，也係人太好同我做嘅節目，看我嘅面子帶面喊。哎呦，唔好看咩？你用一隻機飛本小開上電視，我不希望影響加分咩好啊？我係有商業效益嘅事情。
好啦，就答应你了。悠悠，B B，你真好。不过，跟男朋友结朋友个啥？我会想办法去解。Oscar， 好什么？妈咪平時做媽嘅本事啊？唔啲？唔記得行喺冇做啊？三冇做哦？用行喺強用啊？唔怕，盡量試，唔拉高啲。喊啲好陣，吃飯。俺吃饱哎。吃饱哎！我传了很多封简讯给你，提醒你们要准时回来吃饭。哦，真紧诶，唔限答案都同電話，佢阿祖母啊冇看到。小珍老奧斯卡呢？你有冇叫他出來？唔是飽哎，小珍老奧斯卡忙死。今年迄復診日，姑嫂奧斯卡下課，小珍就帶佢去診所。個月當到要吃飯，唔記得咧嘿，行迄根本唔知啊。硬忙死，唔叫嘛甲笑。太亂呢，唔做唔事，還先講究。我辛辛苦苦做的菜，唔看做唔看，叫嘛甲笑，唔挑食嘿。你平時無行做好，原來叫唔就唔要較驚。我時間到啊！我天天嚟煮，天天嚟煮，做唔得嘿。迄個唔正經時間咁多，我去 shopping， 唔當老奧斯卡做飯，多關心佢。我哪位唔關心 Oscar？ 我今天去逛了一整天的街，買的都是你跟 Oscar 的衣服。你有仔細看過嗎？我煮了 Oscar 喜歡吃的香菇雞湯，還有你愛吃的菜，你連看都沒有看。所以不管我做什麼，你都不滿意嘛？好啊，你吃到我時間多，吃到我唔關心 Oscar， 剛吃條都吐 Oscar， 我去做啥啊？沒呀這意思。你就會壓個意思，因為被逼辭職的人不是你，被網友罵得快抬不起頭的人也不是你，所以才可以說這種風涼話嘛。你強困到你自己的痛苦，你救過奧斯卡嗎？自從你的助理貼出你的爆料訊息，對奧斯卡難道沒有二度傷害嗎？他在學校沒有被排擠、被欺負，你頂嗎？你關係夠嗎？你在職場有壓力，那就抹黑。醫院的人3天2頭逼我道歉 ，veto 罵給，卻會 veto 本人一毀在我的社會形象。你公還有妥協嗎？愛嗎？反而是你受不了壓力，自己辭職躲起來了，不是嗎？操，我冇妥協，有兩把菜，你愛是妥協啊！
刘安阳，啊，下班了哦。罗生呀。好啦，好啦。哎，董师傅，下班了呀？有对啊咯。当然有事情啊。哎，安尼啦哦，李文有条事情哦，想要问你啦，不过佢叫排泄咩？先来问一下啦。干嘛个？无啦，就一步的哦，我开有水电费啊、雅士费要安那咩？啊，1000年又要读书，我早就想讲哦，咁做对人啊，下条诶。入破嘅，冇同呢換講有乜嘅困難啊？唉，佢夫人家當然排泄講啊，唔講唔咩點咩？你平常時哦對佢親好啊，佢就想講哦，老人家天頭會聽數嘛。我當全呢換冇可能啦。哦，安尼哦，原來吃到安尼哦，就較唔好。因為個啊，就老實講啊，今日你兩係不容嘅事情，所以係笑面。唔過老愛情況都應該都懂清楚啊，唔都係朋友，應該冇按單數。咩？係冇喎，係冇喎。我講嘅唔是安尼啦，其實哦，嗱喺唔係睇法，可能都係朋友思講。結束哦，你不如明日下班。古所講啦，你要想起老李文講一件事情哦，還沒做得啦。不過吼，嗱喺李文跟南面人咩，有種事情哦，真經唔記講哦，係咪遠結叫啊？唔好幾多啦。好啦，來了。强林，还忙什么？唔忙啊，功課還剩一些些。了一步嘅，你學校好不好啊？挺好啊，老師功課出很少，很開心哎。跟老同學相處了。沒挺好啊，我們下課都會一起去操場玩球。考試呢？考試會難嗎？考試我都會哦，考硬唔幫。哎呀，楊清好。小凱，我問哈，你當日下課了後，你做得了阿爸聽書嗎？平安稀少比數。阿妹回來了，阿妹，我跟你說，哥哥晚上煮的麵好難吃哦，鍋子還燒焦了。鍋子燒焦啊？還沒做這樣去後啊？丁丁啊，爸爸呢？他回來一下子又出去了。去哪呀？不知道。福子，你爸爸在哪呀？
伊无讲叫因哪会记住这话啊？耶，搞个嘛个东西啊？也系甲阿爸转来个时间送来个啊。伊讲基本个创到动了钱，甲买2只本来。伊讲叫我人也钓4只哦。父子了。你是狗毛子！你再不说，就表示这本漫画就是你带来的。但是他就是不肯说实话，你逼他都没有用啊。讲法，怎么敢奇怪？怎么可以不讲法？前夫妻两家，人都应该请记头啊！唔免来悲哀啊！读书方面，偶像当然是爸爸啊，因为大家都叫他不叫名师啊，这是公认的偶像。来，原来你来做发言的哦，不是我哪好人，还英雄咯。当然啊，阿爸哦，係你太英雄。行过了条路，像黑白过了个梦，讲过嘅法，做得记得梦，两条路嘅尽头，有马萨的。全部黑暗，照样朝魔法主动出征。一点留的所有嘅記住的風度不必揣測，遇到冰霜，遇到痛，遇到不知，勇氣留白，看不以後，總會覺得天光，不愛起來嘅力量。相愛意，後把嘅故事就盡早已解夢，容易走吧，就不愛看到自由嘅路口，係唔係會看到？